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番外篇》。不知道各位车主老哥有没有注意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随着车子的使用年限的增加，车上就会开始出现各种各样奇怪的响声，有些是内饰在响，有些是发动机舱传来的，有些则是轮胎附近传出来的。总之就是让人听起来很不舒服。而在我的后台私信里出现最多的问题，也是关于各种各样汽车异响的问题。不要小看这些异响，它可能是你的车子即将发生故障的前兆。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车上出现的各种异响的原因，以及它们背后可能即将发生的汽车故障。首先是来自发动机舱出现的最多的异响情况，相信不少老哥都听到过，就是这种吱吱吱的声音。一般情况下，这种吱吱的声音都是发动机的传动皮带以及它的皮带盘或者胀紧轮造成的。所谓的传动皮带，就是把发动机的动力传输到发电机、空调压缩机、转向助力泵这些发动机附件上的这些皮带。有些车是一整根，例如我的这样老 Jeep， 而多数的家用车则是2根或者是3根。这些皮带都是硫化橡胶制成的，老化周期大约为6至8万公里或者5年，所以一旦它们老化了，就会和皮带盘发生打滑，产生吱吱的异响，那么就需要更换了。当然，你也可以和我一样，每次车子做保养的时候，都喷一些像素保护剂类型的产品在这些传动皮带上。这些喷雾可以有效延长橡胶制品的使用寿命，保持橡胶弹性，防止老化，消除皮带噪音。但是另一种情况是，皮带并没有老化，这些地方还是吱吱吱的响，这很有可能就是皮带盘或者胀紧轮的轴承损坏导致的。因为原厂的轴承其实也就大概只有15万公里的使用寿命，即使你没有开到15万公里，这个轴承里面的润滑脂干放10年也失去了润滑的作用。所以如果轴承磨损，这个皮带盘或者胀紧轮在工作的时候就会产生轻微的左右摇摆，和皮带盘的边缘发生不必要的摩擦，就会产生异响。这种情况是可以目测出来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尝试更换新的皮带盘或者胀紧轮、舵轮来解决这些异响。第二种来自发动机舱的异响，同样也是很多老哥在私信里面问过我的，就是这种类似于哨声的异响。这种声音有类似于口哨声的，有些则更像是漏气的声音或者泄气的声音。它们一般会出现在车子达到一定速度之后，就会从发动机舱里面传出来，而且传出这种声音的时候，你会觉得发动机好像没啥动力了，并且加速缓慢。因为这种声音在一般的情况下是发动机的进气部分或者排气的前段漏气导致的。所谓的进气部分，就是指进气口、空滤盒、谐振腔体、进气管道、节气门以及进气气管这些部位组成的。这些部分都是靠一个一个的卡扣和卡箍相连接的，任何一个卡扣没有卡紧或者卡箍松动，都有可能会造成整段的进气管道出现漏气的情况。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尝试检查这些卡扣有没有扣好，卡箍有没有松动，因为松动和没有扣好都是经常可能会出现的情况。使用相符合的螺丝刀重新拧紧它们就可以了。排气前段的漏气可能也会造成一些哨声，不过自己动手检查的方式也比较简单，启动车子，然后把肥皂水喷在有哨声的排气机管的连接处，如果出现气泡，那么就肯定是泄漏了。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式有2种，第一种是找到你的发动机的维修手册，按照排气机管上螺丝复解扭矩，使用扭矩扳手重新紧固上面每一颗排气气管的螺丝。第二种方法是更换排气气管的密封垫，因为大多数的漏气其实都是密封垫破损导致的，所以不如一次性更换掉，就会解决得更彻底一些。以上2种来自发动机舱的异响，就是后台各位老哥问的最多的2种。那么在下周5的节目中，我们就再来仔细聊聊关于车轮附近产生异响的原因，以及这些异响背后即将发生的汽车故障。如果你的车也有同样或者更加奇葩的异响问题，那么不妨在下方留言评论区和大家一起来聊一聊，多交流总能获得新的知识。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助你找到发动机异响的来源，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